带着这个大家伙出去玩，发生了一件非常刺激的事儿。本来天气很好，正准备拍照，突然就来这么一脚。你就说这种情况他意不意外吧？或者是另外一种情况，你就说这种他吓不吓人吧？那他这支镜头都经历了啥呢？我不太了解，但是我知道他这个镜头摔了，而且还摔得很严重。在我们修过的200、600的这个镜头里，它算是最严重的一个了。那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个镜头的具体情况。这种重摔的镜头，首先我们要来测试一下变焦环和手动对焦环都还挺顺畅的。脚架环上有个伤，保持筒裂了，卡口已经摔掉了，然后主板剩了一半，固定卡口的支架金属的已经断了2个，另外2个没有断，但是螺丝帽已经被拽掉了。再来看卡口严重变形，2个螺丝孔已经豁掉了，但是触点排线没有断。再来看固定脚架的4颗螺丝，螺丝帽已经全部拽掉了。然后固定铁板呢是在这个脚架环上，在这里。你说当时的力量它得多大？摔得这么严重，具体对焦组出没出现内伤，我们需要拆开进行检测了。拆下主板以后，我们来观察主板，摔丢的那一半，它正好就是大芯片的位置，就是它把大芯片给摔没了。之前我修过其他的镜头，主板有一个大芯片摔坏的，如果它这个大芯片还在，把芯片倒过来，应该就可以用，这样的话会降低一些成本，少花一点钱。结果我问这位老哥的时候呢，他却说当时没注意，回来以后才发现找不回来了。所以大家如果是把镜头摔散了以后，一定要注意一下，注意观察，把掉的件尽量全捡回来，这样能减少一些损失。再来看脚架环，有一个很明显的受力点，而且脚架环转动很紧，这一块应该是受重伤了。拆下后筒，我们来看变形的地方，脚架环和它里面的支架已经这样了。拆这个镜头必须要拆这个脚架环，而且变形还这么严重，拆解的过程可以说是很残暴的，我就给大家略了吧，看一下拆开以后的效果。先看脚架环已经明显的失圆了，这些有摩擦过的痕迹，需要打磨，要不然呢肯定是装不上了。再来看里面的金属框架，外观是没啥事儿，但是估计肯定也变形了。我们继续拆下后筒，然后来观察里面是防抖组，目测没有什么问题，磁阀和磁铁都在正确的位置上，没有开裂，浮动组浮动也正常，没有外伤。这个是它的对焦组，也是这种对焦杆的，好处很多，但是呢就是不抗摔，一摔容易断。那我们来测一下，看看它这个对焦杆还是不是好的。主板和关键部件我们接好，来测试一下。开机，镜片能动，说明对焦杆应该是好的。把支架筒、对焦组和后组我们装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开机，光圈显示正常，第一次开机可能有点慢。然后来测试对焦、拍照都没有问题，那应该就是问题不大了。目前为止，镜头换了支架筒和主板，测试正常。换配件都是简单的小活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不好修的，脚架环的支架环内外都变形了，需要打磨。脚架环的同一个位置上4个面变形了，也需要打磨。还需要取掉固定脚架环的4颗螺丝，取螺丝不难，难的是需要把2个环的3个面打磨圆。打磨好以后，我们涂上润滑脂，然后装起来测试。装好以后的效果顺畅很多，最起码咱能用了。下一步把这后筒裂的给它装好，再装好主板，贴好贴纸，装好脚架环。最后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开机，光圈自检很快，对焦拍摄全部正常，600端的效果。再来看一下600端最大光圈的成像效果。放大以后非常清晰，成像没有问题。再来测试一下手动对焦，全部都正常。这个镜头咱们就给它修好了，全都是换件，小活一个。今年过了年以后，我们收到因为三脚架摔倒摔坏的相机非常多，所以你在用三脚架的时候，你看着它点。